告辞。这你要录一个吗？告辞。日子走秀吗？哇，这个挺长，跟咱们俩一样长。他假发。哎呀，是男的。我操！哇，这腿！哇，这腿，这腿，好恐怖。咱俩差不多，咱俩差不多。感觉他应该换个手机，清晰度有点。哇，他头发卷的，头发真多。拍广告吗？这是在？哎呀，突然就感觉有点像周恒。这是头发真多呀。哎 ，Lisa， 你们俩对女生有反应，对男生有反应。跳舞，跳舞超好笑的。啊，金城武。我还是帅的，对，以前还是帅的，现在是男人的味道，以前是清新的男生。他皮肤真的好，一点都不老。看看，这是谁啊？吴世勋吗？这，你看这种有感觉吗？没有。没有这个好像那个宝宝，就那个肉脸。哎呀，好可爱！哎呀，脸盘子好大呀！哎呀，哎呀，好圆、啊。你在干啥？这好像一会儿要下去拍水戏的我。什么鬼？你们喜欢的人都叫你什么？我喜欢的人都叫我滚。你当演员了？换汤龙吗？这个好像我们弄头发那个。哦，是现场补妆的那个，那真的很像。没了。